盏灯火是属于我一个人的街头，没人在一起呐喊，一起喝彩，那一种美满会属于我，两个人的温暖会不会种出不一样的烟火？孤独曾经是种骄傲，岁月转眼难熬，后时光流转终于落单，兜兜转转才知道平淡的陪伴最重要。我不愿错过你，我要我们在一起，穿越千万里注定是你，和你携手不离不弃，陪你慢慢老去。说吧，找我什么事？阿四人呢？四哥，我也不知道他现在怎么样了。我走的时候他跟我说，他如果三点钟还没回来就让我来找你，可现在都五点了，所以我就来了。啊，跟我可没什么关系啊，这个牛皮纸袋我可从来没打开过啊。四哥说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。我问你，阿四现在在哪儿？他之前跟你说了什么？这东西肯定跟林旭瑶有关，他肯定是利用这个东西找林旭瑶要跑路的钱。四哥现在还没回来，肯定是遇害了。啊，钱仲钱，不，钱队长，钱祖宗，我现在这条小命就在你手上了，这林旭瑶肯定是要杀我的，你们以后一定要保护我。这个林旭瑶，他会把珍珠耳环放在什么地方呢？这不是龙头拐杖吗？龙头拐杖怎么会在林旭瑶这儿？难道是林旭瑶杀林啸天？老爷，您回来了。富贵，你去医院守着延之。少爷，你一个人去林府会不会有危险？没事，我料他们不敢拿我怎么样。是，我先走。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不该问的事情不要问，让开！哎，您不能进去。让开！拿过来！你放手！你一个姑娘，
拿老头拐杖做什么？嗯？林旭瑶，你竟然偷了龙头拐杖，还杀了于九天，你还可以这样子安心的活着吗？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。念在你叫了我18年爹的份上，听我的话，我就不杀你。嗯，先把他压下去吧，我去找林旭瑶。好，钱队长，我只相信你一个人，你去哪儿我就去哪儿。我去找林旭瑶，你要和我去吗？我相信林旭瑶应该会双手欢迎你。反正，如果我死了，你们要想定林旭瑶的罪，怕是很困难的吧？阿才，嗯，你先把他带回我家，我稍后就回来。好，走吧，大头哥。林旭瑶，你杀了我的爹和娘，你觉得我会相信你的话吗？既然你什么都知道，那我就不能留你了，别怪我。住手！宁战，宁战，你快走，你别管我，赶紧去报警。是林旭瑶，是林旭瑶杀了于啸天和刘怀瑾，你赶紧去报警。什么？你杀了我爹？毕军，你先走，我来对付他。既然你们知道了我的秘密，那谁都不能走。毕军，快去救迎战吧，他和林旭瑶打起来了，快走。你坏了我的事，那就下去见你爹吧。林旭瑶，就算我死也必定会回来找你报仇。好，林旭瑶，我去追。好，迎战，这边。迎战，迎战，没事吧？没事吧？都怪我，对不起，都怪我。我有没有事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是你没事。队长，队长，队长，算了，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，我再多调点人过来。阿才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不是让你看着大头的吗？大头那边已经安置好了。林旭瑶现在是个危险人物，我怕你没带枪不安全。闺女呀，看看爹爹给你买什么好东西了啊。哎，刚才还好好的，这怎么又生气了？爹，钱家破产是不是你动的手脚？闺女啊，这钱仲杰把你害得那么惨，你怎么还替他说话呀？这件事又不是仲杰干的，和他没有关系。爹，你把前夫的产业都还回去好不好？那可不行。闺女啊，什么事儿爹都可以依着你，唯独这件事情没有商量的余地。爹，你不要再执迷不悟了。我的事儿你不要管。我还有事儿。爹，爹，你听我说。爹。
胭脂，孩子没了，我也有责任。但是我答应你，我一定会用一生一世来照顾你的。我很好，不需要谁的照顾。 也不用你再照顾小美，加上一辈子的期限，既然孩子没了，也算是给了我一个解脱。以后我也不用再顾及你了。胭脂，我知道孩子没了你很难受，你如果有什么话的话，你可以说出来，你不用憋在心里。 从我们认识开始，我们就一直不停的争执，这说明我们根本就不合适。现在既然孩子没有了，这都是天意。钱仲杰。 我们离婚吧，老爷。在密室里憋死了。啊，对了，虎子，外面什么情况？老爷。 蛋糕好吃吗？这可是我亲手做的。我不喜欢吃甜食，你拿走吧。胭脂，我知道你是因为孩子。不要跟我提孩子好吗？
钱仲杰，咱俩还是分手吧。燕池，失去孩子我也很痛心，真的。可是你知道吗？我这个人很自私，我认准的事我不会改变的，永远不会让它消失。当你躺在手术室里的时候，我满脑子都是你，祈祷着你千万不要有事。这不是因为我不在乎孩子，而是在你和孩子之间，我更在乎你。我知道你是陪我一生的女人。是疾苦，我只爱你一个，眼前的你，唯一的你。别说了，我也爱你，钟杰。眼前的你，唯一的你，无论什么时候的你，只要是你，钱钟杰，就是我的最爱。起来，我扶你起来。慢点，好了吗？碧君，嫁给我好吗？我想照顾你一辈子，保护你，好不好？迎晨，你再给我点时间好吗？一日家丑未报，我就一日不得安宁。你确定报仇之后就会跟我结婚生子？其实我对你一直都有感情，只是在我心里一心只想着报仇。如果这个仇不报，我就没有心思考虑任何事情。但是你放心，一旦家仇报了，我就会和你结婚的。结婚？迎战，有了，我知道报仇的办法了。什么办法？林旭瑶现在手上有龙头拐杖，但是他还缺珍珠耳环。就算他知道了宝藏的位置，现在对他来说也是没有用的。所以，我们完全可以使用一招引蛇出洞。什么意思啊？结婚啊！到时候我们把结婚的消息可以登在报纸上，在报纸上我可以告诉大家，当日我会宣布一个巨大的有关宝藏的秘密。林旭瑶，他一定会认为那个珍珠耳环就在我们的身上，所以当天我想他一定会来现场偷耳环，到时候我们就可以当场抓住他。这个引蛇出洞的办法倒是不错，只不过风险太大，我不能让你做诱饵。迎战，现在这个情况舍不得孩子套不来狼，而且你也想想，我们已经别无选择了。迎战，如果林旭瑶一日不除掉，我们就一日不得安宁啊。迎战，你听我说，结婚的那天你不是正好在我的身边吗？你可以保护我的，别再犹豫了，迎战。好吧，我答应你，但是我们一定要多加防范。还有，这个消息最好不要告诉钱仲杰和燕芝，我不想让他们担心。
你现在最重要的事情，就是把身体养好，好吗？让我照顾你一辈子。期间呢，最好再给我养一个排的孩子，这样呢，我这辈子也就满足了。你当我是猪啊？哪能生出那么多的孩子啊？谁说不能啊？我钱仲杰的基因好，肯定可以啊。喂喂喂，你怎么那么过分啊？害不害羞啊？不多不多，我昨天做了一个梦，梦到你给我生了25个孩子呢。你想想，一个排，这对于一个排来说已经打折了。喂，钱仲杰，你就是把我当成猪了，是不是啊？你的笑容，是我这辈子的课程。对不起，其实我之前想跟你说离婚，是因为孩子没有了，觉得自己更对不起你。别说了，我都明白。现在你比全世界都重要。那咱俩吃蛋糕吧，尝尝你的手艺怎么样？好啊，我告诉你啊，我的手艺可真的很好呢。真的？真的。哇，好漂亮。我姐姐结婚不能穿白色的衣服，那多丧气啊！婚纱都是白色的，白色的多好看啊！再说你今天不就穿白色的，多好看啊！我这是平时，那是结婚，结婚当然得穿红色，那才喜气啊！红色婚纱，你见过婚纱有红色的吗？土包子！那是因为那些洋人不会做，要不我给姐姐亲自做一件吧？哎，你别小看我，我现在的手艺那可是好极了。你还记得那件毛衣吗？那可是本姑娘亲自给你织的。哦，你还好意思说呢？那个半截衣袖的毛衣，有一天孟阿才拿了一大笔钱给我，他小气巴拉，平时很抠的一个人，怎么会给我钱呢？后来我才知道，原来不是他没钱买衣服，是给我钱买衣服了。拜托，那会儿你在小黑屋，多亏了我那件毛衣，要不然你就死了。我说你这个人，不要再挑三拣四的行吗？换成别人，我还不给他织呢。哎，你迎战。迎战大哥，刚才我们俩说话你也都听到了吧？那个前面说到姐姐婚纱到底是穿白色还是红色，你说我俩谁说的对啊？你们俩说的都对，只是婚纱这点小事儿没必要吵成这样吧。小事这可是我姐姐一生中的大事，好不好？对啊，迎战，这点我无条件支持胭脂，这点就是你不对了，迎战。好好好好，我吵不过你们，我去准备明天的婚礼，你们继续啊。你不觉得菜谱挺有意思的吗？什么气死杀了，哎呦，这些名字多犯冲啊。喂，对了，你不是学数学的吗？要不咱们把名字改成什么四喜丸子九转大肠，多好卖啊。四喜丸子九转大肠多土啊。那肯定是色拉 cheese 牛排。老爷，明天是碧君结婚的日子，我当父亲的该不该出席他的婚礼呢？哼，老爷，现在出不出席婚礼其实已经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外面那些警察，他们天天守在咱们林府门口，我出去买个菜都特别费劲。而且阿四的一个手下现在也成为警方的一个污点证人，他们说阿四进了咱们林府就一直没有出去过，他们简直是血口喷人，那阿四明明是我在外面杀死的。事到如今，最重要的是把所有的证据和证人都毁掉。老爷，要毁灭证据
必须先把外面那些警察支走。嗯，这个问题不难。待会儿你去警察局找董副局长，就说我让你去找他的，他清楚。是，老爷，我现在就去约他。哼，想弄倒我，没这么容易。鹏哥，迎战明天结婚，咱们……我都知道了。他的婚礼布置的怎么样了？明天迎战迎娶林碧君，邀请的都是上海滩有头有脸的人物。明天迎战婚礼，咱们怎么也得去讨杯喜酒喝呀。是，我一定会好好安排的。迎战，明天你的喜事，我会让它变成丧事。董副局长，董副局长，请坐。董副局长肯帮这个忙，我们实在是感激不尽呐。听说呀，明天这里要举办婚礼，待一会儿可就要清场了。啊。小姐，史欣，小姐，快试试婚纱吧，这是迎战少爷特意为你定制的。你把它放在那儿吧。嗯。明天就要结婚了，你看起来好像不太开心呢。我只是担心，明天的婚礼上，你说林旭瑶会不会来啊？难道你心情不好的原因就是怕他来吗？恰好相反，我是担心他如果不来我的婚礼，反倒不好。嗯，要不我回林府看看？哦，不用了，时间，你现在不能再回林府了，因为林旭瑶很可能已经怀疑上你了，你一个人回去很危险的。放心吧，反正该露出来的马脚迟早会露出来的。没事，时间，你快回去吧。嗯。时间过得真快啊，一转眼都过了那么久了。还能想到以前刚认识你的时候，你也是带我来这个地方吃饭的。你还好意思说呢？我记得第一次见你啊，哎呀，那个乡下丫头吃相把我吓坏了。你还说我，记得你那会儿，哇，那脾气炸得跟雷似的，脸拉得比这桌子还长呢，动不动就给我出什么数学题，傻。那我们今天也算故地重游，那我再给你出一道数学题吧。啊，一加一等于几？喂，行不行啊？刚对你好一点，你又来了。我跟你说啊，你要再给我出什么数学题，我马上就走。好好好，好好好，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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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今天呢？是有个礼物要送给你。礼物？嗯。什么礼物？董副局长，林雪瑶现在是多起凶杀案的主要嫌疑犯，你为什么不让我拘捕她？你搞什么名堂？你们在林府门口蹲了三天了，有结果吗？啊，你们连林雪瑶的影子都没抓着，这说明你们的侦查工作有问题呀！
我提拔你当这个刑侦队队长，不是让你们这些人领薪水吃干饭的。董副局长，这狐狸再狡猾，也有露出尾巴的时候。我们现在正在尽力排查，这林许瑶眼看就要落网了，你让我们撤队，这不是前功尽弃吗？局长，阿才呀，钱仲杰是怎么被撤职的？你还记得吗？啊，那不就是因为他目中无人，太自高自大了吗？你可要吸取他的教训啊！听好了，你们把在林府门口蹲守的人给我撤回来啊！还有那个卧底的警卫也给我撤回来啊！现在社会治安这么乱，到处都需要人手，你们就在局里等候命令吧。可是董副局长，可是什么可是？按我的命令去做。我还有个会。这个队长当得真憋屈，惹急了老子不干了。珍珠耳环，钱仲杰，你在哪里找到他的？我在小黑屋找到的。我那时候啊，觉得你真的要离开我，胭脂，你相不相信？这个耳环会说话，那个时候一直在我耳边说，让我一定要找到你，不管天涯海角，一定要找到你，我不能没有你。你就逗吧你，明明是自己厚颜无耻，还要赖到珍珠耳环上。哎，那我厚颜无耻，也只对你一个人厚颜无耻啊。而且我今天在试毛衣的时候，它就正好出现在你给我织的那个毛衣的心里呢。你说这样，是不是天意啊？碧君，你回来了。怎么样，你那边都安排好了吗？都安排好了。我挑选了几个得力的兄弟在后厨帮忙，其他人一律不让进西餐厅，以免打草惊蛇。太好了，既然这样子，幼儿已经不好了，就等林旭要落网吧。董小姐，你怎么来了？孟阿才，我要走了。走哪儿去啊？我要离开上海，去英国。我想麻烦你一件事情，请你把这个交给仲杰和郑局长。没问题。可是，你真的要去英国？发生了这么多事情，我已经没有再留下来的必要了。阿才，你是一个好人，加油，你一定会成为一名优秀的警员的。谢谢你啊，董小姐。那我先走了。老爷，我已经见过董高升了，他已经把门口的警察给调走了。这些绊脚石已经摆平了，接下来就该对付钱仲杰和林碧君了。老爷，你有什么计划？明天你就知道了。郑局长，有什么事儿吗？这是我今天收到的一份材料，材料中详细的说明了你的所作所为。让我没有想到的是，这份材料是你的女儿董琪琪交给我的。琪琪可能是神经了吧？对不起啊，您不用解释了。接下来，请你协助内务部的调查，把他带走。
走。珍珠耳环，你真的好漂亮啊！我知道姐姐一直希望得到这只珍珠耳环，明天就是姐姐大喜的日子，我就会把你送给我姐姐了，到时候姐姐一定会特别特别开心的。希望你保佑我们，能让我们明天把林旭瑶引出来，绳之以法，为我们钱刘两家以及赢伯伯报仇。娘，您看到了吧？明天我就要嫁给迎战了。胭脂和钱仲简也重归于好了。你放心，我们会幸福的。弟兄们，今天是迎战的婚礼，怎么能少了我们遮天会呢？我们去给他迎战闹个喜宴。是。今天是迎氏老大迎战的大喜日子，不知道会发生什么特殊情况，所以我们现在立即要赶到现场，以防发生意外。出发。是。好啊！好啊！好啊！哎呀，真般配啊！安静。各位，婚礼正式开始。首先，欢迎各位来参加迎战先生和林碧君小姐的婚礼。应新郎迎战的要求，咱们化繁为简。现在，直接请新郎新娘交换结婚戒指，这寓意他们永久同心，恩爱一生，白头偕老。好，好，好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白头偕老啊！是啊，姐姐。恭喜恭喜啊！恭喜恭喜了！恭喜啊！恭喜迎少爷！恭喜迎少爷！恭喜恭喜迎少爷！恭喜啊！别的礼物，今天要送给你当做贺礼。姐姐，你看，哎，这是珍珠耳环，对，珍珠耳环，传家宝，这是看就是耳环，非常的贵重啊，这是大礼，是家传的，珍珠耳环，我知道，这个珍珠耳环一直都是姐姐的挚爱。所以我在今天想把它送给你，希望你这辈子都幸福快乐，这样子你每次看到这个珍珠耳环就会想起妹妹我了。妹妹，谢谢你，这是我此生收过的最珍贵的礼物，谢谢你。
姐姐，送给你吧。迎战！我大王今天要让你红事变白事，为我们鬼爷报仇。胭脂，胭脂，胭脂，住姐，迎战，你想好了几种死法？我把命给你，你把他们俩放了吧。鬼爷死得那么惨，光你一个人的命可赔不起呀。我是你们鬼爷的弟弟钱仲杰，能不能看在我的面子上，放他们一条生路？呸！你他娘的好意思认鬼爷当哥哥？你亲手把他抓进警察局，然后让他不明不白的就死了，我正打算把你杀了一块给鬼爷谢罪呢。曾经我们。